他是在说这个倒立天有一个天子啊，大家如果回去看一下这个原来的经啊，就可以知道倒立天有一个天子要死了啊。那么天人要死，基本上都是五衰象限啊。五衰象限基本上就是啊，身体开始有味道，身开始有臭味，那么衣裳衣服开始有那个污垢啊。啊，就是衣垢，那么身臭啊，然后头上的花开始枯萎啊，他们的花都不会枯萎的，但是他头上的花开始枯萎，然后这个还有一个就是不乐本座啊，就是他这个天子他本身都有一个固定他的座位，他坐不住了，福报要衰了，坐不住那个位置，坐不住了啊。另外一个说法不一样啊，如果在这个本经里面，他是说他旁边天子旁边不是天人哦，是天子哦，天王天子天人啊，那么有三个层次，天子就是天王的儿子啊，比如说忉利天子的儿子也是天子，像我们这边的王子啊，国王王子跟人民啊，就三个等次嘛，那人民也有三个，所以说我们说一切凡夫都分三辈九品。那这个天子很多哦，倒立天的天子很多，我们只要努力一点哦，我告诉你，你们都可以升到倒立天做天子，真的啊。但是要做天王哦，那个福报要很大，必须要像就是说要修到非常多，利益非常多的啊，像比尔盖茨他赚的钱基本上都是在帮助人，那个非常多非常多的钱，帮助非常多的人啊。那么一般我们百姓做不到这样啊，除非你当大官啊，当皇帝啦、啊、或怎么样啊，利益或是你非常大财主，那么你才有办法啊。像须达多也是啊，做得非常多，那么你才有办法升到倒立天做天王。因为那十善业升到天上，除了四王天之外，四王天的十善业没有那么完整，但是倒立天以上的基本上那个嗔恨心都比较没有，那个善心非常的强，布施、诚实、孝顺、持戒啊，那么基本上这个都做得比较满足啊，而且做得很大啊。那四大天王底下的天人基本上是业叉众，业叉基本上也是修善法，但是那个德行没有那么好啊，所以他都是天兵天将，他底下很多天兵天将啊。那这些天兵天将他也会就是像侠客一样，他也是以行善的他才能够升到天上，但是那个福报差一点点，德行也差一点点。倒立天以上的基本上就不太生气了，不管人家怎么伤害你，你都不会伤害他。那这样不容易哦，这个非常不容易，所以布施持戒忍辱嘛啊。那布施持戒要做得很好啊，那么你忍辱够你才能够持戒哦。为什么？你没有人伤害哦，我不会去伤害别人，这个是持戒，这个是持戒。但是持戒到别人伤害你的时候，你忍不住了，你就去伤害别人，就持不了戒了啊。所以才会讲忍辱为持戒苦恨所不能及啊，才会讲这个啊。因为你不伤害我，不伤害你，但是有些人你不伤害我，我也要伤害你啊，你没有骗我，我也要骗你啊。为什么？我需要啊啊，我看不惯啊，我看不顺眼啊啊，所以就算你没有伤害我，也要伤害你啊。这个就是没有持戒。但是有时候你就算你都有持戒，因缘来了，境界来了，你忍不了，你就不持戒了，你就要伤害别人了啊，杀盗淫妄你就都来了。所以如果倒立天以上的，他基本上不会造作三恶道的业，也不会造作这一些比较不善业。他的十善业如果我们说一百分可以做天王来讲，一百分只有佛才一百分啊。但是我们如果从天人的角度来看，如果一百分可以做倒立天主来讲，倒立天的天王有三十三个哦，倒立天中间那个倒立天主四体还阴是天王中的王啊，气是这样。那其他的也是王，就王子啊，叫天子啊。
所以那么一个倒立天的天王，他有33天啊。那么到一个倒立天的天王可以有很多天子，因为他是化身的，他不是像啊一年怀胎一次，你一个人间的一个女人，就给你从12岁开始生好了，啊，生到你82岁了，啊，那70年一年的才生一个，每次做双胞胎也才140个，那不可能的哈。但是好，就给你这样了，没有，那你他有限制啊，天人的天子没有限制的，他是化身的啊，条件符合你就称为天子，条件符合你就称为天子。今天如果有1000个人条件符合，1000个人可能都做到他的天子，所以他没有限制的，纯粹看你有没有符合啊。所以天子有时候很多，但是一般要做到那么好的也不多啊，老实讲。但是佛教徒比较有可能做天子啊。经典里面就讲啊，有一个穷人啊，不知道哪一部经我忘了啊，好像是阿含经里面有讲到，有一个穷人，他以前很穷，但是他学佛之后，因为他穷嘛，啊，又多病，啊，他学佛之后很虔诚，啊，那么很虔诚的这个在学佛，然后布施啊、持戒啊，那因为他的心跟别人都不太一样，所以他死后升天的时候，做天子，他不是做天王，天子，但天子。每一个天子因为个人的福报不一样哦，所以他的身形身相，他的寿命，他的名称不太一样啊，就是他的威德不太一样，他就是比其他的天子威德更殊胜。所以这些天子都知道这个人功德修得比他大，他们都会尊敬比他殊胜的人，天子本身都会殊胜，他不会有嫉妒，他会尊敬欢喜比他殊胜的人，自然而然的就恭敬他。他没有说你刚出生，你刚化身来，你在我后面，没有，你虽然刚来，但是你的福报比我大，我恭敬你，我尊敬你，啊，不一样。可是他在人间最贫穷啊，最贫苦，但是因为他的心不一样，跟我们所做的什么事情做的次数，但是主要是那个心啊。那所以天人他也有分啊，福报大小也有差哦，一样失一得一，失十得十，你想出来的衣服不一样，材料不一样啊。那有些想出来就是绸的，有些想出来是丝的啊，有些是尼龙的啊，就不一样。那饭也不一样啊，想出来它是又香又暖又可口美味，那没有香没有那么暖，它有一点硬啊，那有一点点不香啊。那这个是你想，你就是失一得一，失十得十嘛，那看个人的福报啊，看个人的福报。所以天人的话基本上以福报分啊。那么这个诸佛界出人间是说有一个天子，那么五衰相现，福报享用尽了。那天人为什么他有天眼，他知道要修福报，他为什么不在寿命还没尽的时候赶快修福报？我告诉你，福报大哦，不会想这一些啦，真的。假设我就说嘛，假设你好，今天我们都每个人都是天人，那你刚出生，天人的寿命啊，短则1000年啊，长则可能就是2-3千年。好，那么假设你现在有1000年，现在你才5岁，你认为你会修行吗？要修行也等到我990岁的时候嘛，对不对？990岁我再来修都可以啊，这是第一个。所以天人比较不会修行，因为福报大嘛，福报大。那一个人包括天人要修行都是因为什么？修行对我有好处嘛，能够让我更快乐，能够让我更幸福，能够让我不会痛苦，现在的痛苦可以消除，未来不会有痛苦，现在的快乐可以延续，未来会比现在更快乐，通常是这样嘛。我们会修行通常是由于这样嘛。那天人不需要啊，他又没有痛苦啊，他即使有很多孩子他也不用养啊，因为每一个孩子他也都是失一得一，失死得死啊，他生下来他每一个人都是自然失一得一，失死得死，看你自己的福报啊。他也不是说哦，我这个做天主，我比较有福报，我分给你比较多，没有，个人还是一个人的福报。
但是这些天人都是过去，有些是过去佛弟子修行来的啊。那么如果比较深刻的，他会继续修；如果没有的话，他就不会，他就享乐了啊，他就享乐了啊。所以有时候目见你会到天上去，看见那些升天的佛弟子，怎么都不修行了啊，太享福了。第一个就是福报太大，太享乐，到天上不会想要修行；第二个就是天上也没有什么好修行。你要布施，你要布施给谁啊？每个人都富有，你要布施给谁啊？你要持戒，也没有人会害你，你也不用忍辱，对不对？你也不用就克制自己，你不需要啊。你需要的就是精进。可是生活过得那么好，我要精进做什么？对不对？没有啊。所以天上的环境也不利于修行。那么他的心，欲乐的心也不会想要修行。所以他就这样过，这样过，过到天上一天，人间就好几年了。那他如果活一千年的话，啊，那你看，你看我们的世间的人就好了。有的人小时候刚懂得世间的道理，他就会想要修行吗？没有嘛，都是遇到苦，啊，老了病啊，或是人间很多苦啦，啊，那么他才会想要修行的。看到无常，看到苦，他才会想说哦，要来修行，或是看到自己的苦，或是看到别人的苦，他要预防，他才会想要修行的。你们要来学佛，不也是这样吗？是不是？像我学佛也是这样啊。我学佛是因为看到有人死，那么我们家又很苦，那么我既感受到自己的苦，又看到别人的死，想说我以后也会死，我们赶快要来想一个方法，让自己没那么苦，让自己就算死也死的死之后的比较好。所以就慢慢找了很多宗教啊。我以前接触很多宗教，我刚开始接触的不是佛教啊，道教。一般很多是先接触道教，我也读过那个道教的经典。我们去道教的庙里面有那种道教的经典，我拿回来读的。刚开始我记得我去我们附近那个宫庙里面，我就去看那个神，然后它里面有那种好像是不知道是什么经啊，我已经忘记了，道教的经典。然后我说我是可以请回去吗？他说可以啊。我请回来恭敬的嘞，我记得那个纸皮还是黄色的，我已经忘记那本经典了啊。因为他说这个要恭敬哦，我说好，那回去开始诵。后来接触基督教的经典圣经，后来又看可兰经，后来又看博伽梵经啊，就看了很多。看来看去哦，佛教最殊胜，真的啊。我并不是因为我是佛教，所以我是出家人，我是佛教徒，所以我说佛教的好，不是，我是因为知道的佛教的好，所以我才成为佛教徒，才出家的啊。因为看来看去，佛教讲的最有道理，真的啊。所以基本上我们都是因为苦，要不是看到自己的苦，自己感受到苦，要不就是看到别人的苦，升起警戒心、警觉心，啊，我不要像他以后那么苦，我未来不要这样苦。啊，那么他升起这个心才开始什么，才开始修行的。如果你有很多的钱，用不完的钱，你会很用功去赚钱吗？你会很拼命去赚钱吗？不会嘛。你赚钱也是当作消遣而已啦，啊，无聊嘛，打发时间的嘛，对不对？要不然不知道做什么。你不会，你会赚钱，但绝对不会很拼命去赚钱，很忍耐去赚钱，绝对不会，是不是？但是如果你很需要，那就不一定了。你要养孩子啊，你要医病啊，你有什么伟大的愿望啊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所以一样啊，人家你到天上你不容易修行，天上不容易修行啊。那所以这里是在讲，那我们说过这部经是在讲天子，有一个天子，天子的福报算大的，中等的。如果上中下辈，上辈中辈下辈，他是中辈，天王是上辈，天人是下辈。那下辈里面又有下品下生、下品中生、下品上生。下品里面比较好的就是做人，比如说天人里面福报比较大的，那人一样啊，做国王、做贵族、做百姓，那百姓是下辈的。那下辈里面的上辈就是百姓里面比较有钱的啊，富有的。那百姓里面啊，百姓里面
小康的，百姓里面比较穷的，比较穷的里面又有分啊，就算乞丐也有分啊，乞丐头子哦，那个也是乞丐里面比较什么比较好的啊，那小鬼都有分啊，啊被常常被欺负的小鬼，那个是比较下之辈的，一样说以福报来分啊，都跟你的福报有关系。那这个天子啊，这个天子要死了，五衰象限，他跟我们不一样，我们是老病然后就死，他是衰象，衰象就是他开始变得没那么好啊，我们说这个身体本来是没味道的，天人不用洗澡，那么他以后他会换衣服，但是他的衣服也是湿衣，他是合身的，我们叫做天衣无缝，就是不用经过裁缝，他想就有，他要什么颜色的衣服，什么材质的衣服，他想就有啊，但是看人的福报想出来的会不一样，他自然而然会这样想啊，那他身体不会脏，但是开始身体会脏了，有味道。衣服，他的衣服也不会脏，但是开始衣服会脏了。头上他都有花，天上自然会有夏花，人间才会下雨下霜，下霜下雨下冰雹，天上没有，天上只会下花，那花落下来，你也不用他帮他沾，他一阵子之后就自动消失没有了，那所以他天人基本上衣服开始脏，身体开始臭，那腋下有汗，如果依这个这部经《等见品》这部经来讲，他不是腋下有汗，他是天女心善，旁边天子旁边会有天女，比较福报大的旁边会围很多天女，我想天上还是有男女的，到欲界天还有男女，色界天就没有，色界天就没有男女，没有男女相，欲界天还有啊，那么这个围在他周遭的天女都会离开，不会再靠近他啊，那么天人只要发现到自己这种衰相，他就知道自己快死了。那么通常福报想那么大，大概一千年的时间都在享福，忽然之间这个福报要没有了，他会感到害怕。那这个时候就像我们人间一样，活弟子一样，这个人快死了，那我们会去怎么样助念，对不对？其实天上也有，但是他助念不是去跟他念阿弥陀佛，不是哦，助念是帮助他提起正念，那这时候他会害怕恐惧啊，他不知道干什么，那么他一直在担心忧虑，这时候这些天子就围在他旁边，然后跟他讲，你不要害怕，你应该要赶快啊！他这里讲就是你要升到善处去，就是因为你要走是依着什么走，依着你的业，然后依什么，依着习惯，依着什么，依着念头，随业随喜随念嘛，不是吗？天人也是这样啊，天人也是这样。可是天人没有造什么业啊，天人只想福报，所以他的业不足以支撑他，那么他一定会往下掉，天人都会往下掉，天人不太会往上升，欲界天不会升到色界天，色界天不会升到无色界天，不会，刀立天不会升到焰魔天，焰魔天不会升到多帅天，不会，都是往下掉，因为他都是享福而已，所以随业。一般来讲，一个众生要从这个状态，那么换成那个状态，我们叫做生了、投身到那个状态，那么基本上是随业，人间也是这样，随喜随念。那么在天上这个都不容易养成，他不太会造善业嘛，那更不太可能修无漏业，一般有漏业的善业跟无漏业的清净业啊，当然他也不太会造恶业，天人也不会造恶业，他也不太造善业，但是他也不会造恶业。那么有漏业里面有善业，有漏的善业他也不太造，那恶业他是不会的啊，但是他也不太造，他不是都不造，他造的很少，不容易产生决定性的力量，比较不容易。那无漏业里面就是要修行的，他更不太会了啊，他是无漏业是清净业，是净业啊，又不太一样。那这个是杂染业，有漏的是杂染业，杂染，不管是善跟恶都是杂染业，杂染的业。
啊，有善业有恶业，甚至无忌业，它都是杂染业。那么无漏业，它是清净业，它是清净的，它没有善没有恶啊，它就是清净业。好，那么这个天子已经快死了，很多天子就围在他旁边跟他说，你要升到人间去。为什么升到人间去？可以学佛，可以出家，可以修行啊。那这个是人间是天所希望生的善处。那在佛陀那个时代，很多印度人，包括必须在中国也一样，都能够希望升到天上啊。那么天是人希望升到的生去的善处，但是人间其实是天人死希望往生的地方，人间是天人死掉的时候希望往生的地方。就像我们现在很多人死了 啊，你要发愿升到极乐世界啊，要念佛啊，啊，要念佛啊。那你可能说这个是升到极乐世界，如果升到药师佛国土，你要念药师佛；如果你要升到弥勒菩萨的国土，那你要念弥勒佛。那么一样，天人会跟他讲哦，你现在要意念人间的这些，你要希望能够升到人间正见家，他是升正见家哦。啊，我们写一下好了。他不是说啊，你升到人间就好，不是。人间于天是善处，啊，那么他要升正见家，就是为什么要升正见家？所以如果有人要往生，如果他要来行菩萨道，你要告诉他升到正见家，有佛法的家庭，而且是正见的，不是邪见的哦，邪见会越走越远哦，啊。啊，你去信那个卢胜彦，信那个青海的，你就惨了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倒不如还不信好啊。真的啊，那所以你要升到正见家，这个是非常重要。好，那比如说啊，我们看他的经文啊，他的经文是这样写哦。那么这个是《真言行》里面的啦，啊，他是这样，这些天子就告诉他啊，就是你要提起正念，去这个也是一种助念啊，你要提起助念，你的心要想到我要升到正见家，我未来升到人间怎样。啊，他是这样子哦。那么这个其实也可以，就算我们不是天人，我们是人，我们自己要这样想。那么如果我们有家族啊，家人啊，那寿命近了啊，年纪大了，我们也可以这样劝他，其实是可以的啊。你要记得啊，我们学习佛法是很难得的，人间有佛法，难得有佛法，那你要发愿再来人间，要升到正见家，有佛法的家庭啊，那类似像这样啊。那么他是这样，他说人于天，这个是后来佛人于天得善处，这个是这里等见经这本经真言行等见品这里说的啊。他后面有讲人于天则为善处，人于天得善处，得善利者。这个是印顺导师非常重视的一个概念，所以他在很多地方都是这样讲啊，就是人间佛是在人间成佛的，人间是最适合修行的，是最好修行的啊，应该在人间修行啊，不要升到其他地方去啊。人于天得善处，得善利者，就是对我们有很最好的利益啊。但是他不是说你生人就好哦，不是这样哦，作为人就好哦，做人也有很不好的啊。啊，那怎么样才是好呢？啊，它其实是有条件的。第一啊，这个是所谓的快得善利跟安处善业，它有两个啊，得善处就是快得善处啊，那安处善业得善利，第一个啊，我们先讲啊，第一个是所谓的快得善利。就是你很容易得到啊，就是我们说投资报酬率特高了啊，就是假设你升到人间，那么你是这样升到那个地方啊，就像你钱放在那个投资报酬率比较高的，你的回收就很丰富啊，类似像这样。快得善利，第一个是升正见家啊，这个很重要啊。假设要往生净土的，那你就劝他往生净土。假设要来行菩萨道的，
那么我们一定要提醒他，或是他你自己一定要提醒自己，因为我们都会走嘛，我们未来也会走啊。你要不时时不断，如果你要往生净土的，那你就心愿就放在往生净土，一切都回向往生净土啊。那如果你是要来人间行菩萨道的，你不升天也不升到净土的，好，你就要常常这样告诉自己啊，我在人间修行啊。因为我们以前，因为我们也是上一辈子也是没有升到净土，所以我们这辈子在人间啊，但是我们也是这样修行啊，我们也没有隔音之谜，就不知道要修行啊。那所以你必须第一个最好就生在正见家，那如果没有因缘比较不好的，生在一般人或是生在邪见家，你有智慧你自己也会转回来，或是你有善缘，你有善根你自己会转回来，你有善缘别人会把你带回来，但是这个有一点冒险啊，最好就是生在正见家。那生在正见家也不一定，如果你没有善根你也可能自己走出去哦，即使你父母都学佛很虔诚，不代表你会学佛哦，真的啊。所以最好还是自己有善根，那自己有善根有善业有善缘，善根就是佛法的智慧，善根是佛法的智慧，信心念定位是相信佛法，第一个你自己一定要有正信，那么你未来又生在正见家就比较快，很快，叫做快得善利。那如果你像须达多正出果，后来是正三果的样子，他的儿子也不一定学佛耶啊，那父母都出家，儿女也不一定信佛耶啊，这种东西是这样子的。所以你既然算生在正见家，你就算生在正见家，但是你没有善根那也没有用。那但是你有善根，你没有生在正见家你就会迂回，善根不生的就会被带偏，被带偏哦啊。那善缘又不够啊，又会被带走啊，你就麻烦。所以它有几个条件啊，就是我们自己也知道，就是如果我们要保证我们再来人间的时候，那你不会受苦，你就是布施持戒忍辱嘛，布施就结善缘啊，那么这个持戒就不结恶缘，忍辱就消你恶缘啊，基本上是这样。那么这样你就有正见，你就容易，你又有善根，你又有正见，你再来人间，你肯定会遇到佛法，遇到佛法，你肯定会相应，你会继续你前上一辈子修的佛法，继续累积累积，叫做积功累德，一辈子一辈子这样累积累积，那向成佛之道迈进，基本上是这样，你不用害怕，真的，啊，你不用害怕说，那我下辈子如果忘记了呢，那我问你，你上一辈子你记得吗？你上这辈子记得啊，是谁，是什么原因让你来学佛的，我问你，是什么原因让你来学佛，是什么原因让你信佛的，你为什么现在可以增长善根，为什么你愿意在佛教里面修行，为什么你愿意持戒，为什么，是因为你记得上辈子吗？没有，你也不记得啊，所以他自然的，你有那个善业，你有那个善缘，你有那个善根，你自然而然的，你一颗木瓜种子你就丢在泥土里面，那个泥土只要够肥，它自然而然，你不用说哦，长出来发芽啊，春天到了你要发芽哦啊，那么开始哦啊，你这个时节到了你要开花哦，你要结果，你不用吩咐它，它自然而然会有。水到渠成的东西，因缘和合它就有啊，叫做有因有缘世间集嘛。所以你了解这个道理，你根本就不会害怕啊，就是下辈子需要的功德，这一辈子我们就给它准备好。其实是这样，那你就不用害怕，我都准备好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不管升到哪里去，我一定是会遇见佛法，有缘嘛，有缘，你跟佛法有缘，你就会遇见佛法，你有善根，你遇见佛法你就会相信啊，因为他会继续，那么一样的道理。